成员道英和 aespa 的宁宁在合作舞台展现华丽的视觉效果，生动演绎歌曲 Happy Together， 用优美的歌声让粉丝们赞叹，两人配合得很好，默契十足。俊男美女的外貌令人赏心悦目，白色的服装搭配十分亮眼。而合作舞台结束后，两人退场，宁宁穿着高跟鞋在光线不足的舞台，道英马上伸出手护送着宁宁下楼梯，比女方先走下一段路，然后转身，温柔的绅士行为让粉丝心动不已，纷纷称赞道英太温暖了。不只是伸出手协助宁宁，还一个台阶一个台阶的下步伐，十分的细腻又有点可爱。道英临场的判断力和照顾后辈的心意，都让人感受到源自于人品的帅气。这样的道英怎么能叫人不喜爱呢？